5、4、3、2、1。Later， 学子们好，老师好。啊，乖徒儿，还不来给为师捶捶背？没有梦想的人和咸鱼有什么区别？那学子们的梦想呢？你？我以后要当大侠，为老百姓除暴安良。你呢？我以后要当官，为老百姓做出贡献。你？我以后要当医生，为老百姓医治疾病。你？哦吼！我的梦想是当一个老百姓。